往年这时候我们还正捡菌子呢，今年太干了，哎，已经没什么菌子了。哎呦，到底怎么了这世界？都发霉了，可惜了。这么干巴还发霉。这一朵也发霉了。2朵还。旁边那朵呢？这朵不能要了。有1朵也行。这个还可以。这朵应该没发霉吧？好的。这是孙悟空吗？来吧，我来解救你。阿嬷阿嬷。没有发霉，不错，很好。终于找到一朵。后面这个不是，是我肖想太多了。你奢想。哇，这朵品相不错。摸起来硬邦邦的，好像很大。哦，这朵也不错，好像。这里比较潮湿，还能找到几朵。哇，这个好大！想不到啊。哇，好肥！这朵这里有点干吧？这朵好，这朵躲在阴影底下。是的。铜绿菌。好大。旁边还有一个。旁边还有。就在它旁边。哦。这个。我都我看不出来。我也没看见。这隐蔽性太强了。这朵看起来有点像，有点不像。是的。怎么长得这么畸形啊？对啊。可怜，还有一点点呢。不要了。对吧？2朵。哦哟！想不到你大飞。怎么，我就不能捡到啦？也能捡到。我正在说笑话呢，就被你发现一朵。我厉害吧？品相真好啊。这个笑话力。这朵比想象中的还要大。只看见一点点啊。那是一朵菌子吗？是的。怎么看都古树菌啊，老婆。
怎么这么方啊？对啊。好走吗，大飞？还行吧。哎，这里也有一朵哎。哪里？对。我这个角度看不见。你拍我就行了。好，我拍你。哇，我才发现有3朵。3朵。哦。3朵。啊，那朵真的是哎。真的是。啊。方方的。但是我好像有点进不去啊。那也不算了，或者你把它挑出来，然后把它挑到我这边来。这技术难度更大。哇，猜到了。还有啊。看有没有了。这朵品相不错。哎，它上面还长了个小的小啾啾。这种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。哎，看着好像有点像那个北极熊脑袋呢。我这个角度看啊，有点像。哦，这里还有一朵。哦，我也是刚看见的。还有呢。不错，这朵。哇，这一朵品相也不错呀。嗯。哎呦。这还有呢。这一片山上的假古树菌还是挺多的。是的。这还有一朵。这朵终于不是终于不是小矮墩了。嗯，大长腿。真被你大飞给发现了。哎，这是2朵。2朵。嗯。哦，是的。2朵变成1朵就是。哟。好朋友。好朋友。一起走。嗯。旁边这个应该也是牛肝菌吧？嗯。哎，真的是哎。嗯。红葱。红葱。你还是苦栗子。我大白猫发现红葱啊！嗯，恭喜你啊！啊，真不愧是我大白猫。它挺会乘凉啊。对啊，找到这么个好位置。我在这暴晒，你们在这太阳底下，不是大树底下好乘凉。跟我一起晒吧，走。走。哇，这个好肥啊！旁边还有个小的。一并拿走。刚出土的。还好吗？还好，就是屁股戳到了。嗯。哎，孔绿菌。嗯。这2天天太干了，今天跑了1天，也就采了这么点儿，把它倒出来。这之后的话，基本上都是这种古熟菌了，其他菌子几乎很少了。
哎，我已经慢慢接受了无能自己。也还行了，你看豆豉还挺多。哇，真的，吃火锅的话可以吃个1顿呢。好吧。嗯。哎呦，这个怎么飞了？赶紧削起来，今天晚上给它炒一顿。嗯。还有个青头菌。